来了，我们今天来到了工山秀泰，看一下我们小平环，哎，有四只，三只四星，两只巨型螳螂，超多巨型螳螂的，含羞包，另外一只尖牙露鲨来了。今天我们来到了冈山秀泰，刚刚在打右边那一台，然后有两只四星，一只三只四星，那两只巨型螳螂。那我们现在来打左边这一台，因为他看到有一只达克莱伊，还有一只五星的基格。好的，那让我们小迷团呢先行登场，看他会遭遇的宝可梦是哪一只。那我们今天呢带了超多四星哦。Let's go， 会来的是哪一只宝可梦啦？今天会遭遇的左边这一台四星，你要组合，咚，皮卡丘。我们这边今天拿了一堆四星出来哦，四星百宝盒，结果他挑了五星。哦，我拿到的是火焰鸡班吉拉斯，好，特别卡班吉拉斯，万力尖牙露莎跟豪利亚。可以，超级烈啊露莎。附近的宝可梦。基格尔的皮卡丘，另外一只三星沙奈朵，这好像也没有交换机会呢。拜托，我们可以超级进化的火焰鸡，还有一只特别卡班吉拉斯。今天拿出一堆四星，就是要展现这些四星的宝可梦的魅力啊！吸取。哦，结果是火焰鸡先到了这个终点。大成功，超级进化火焰鸡，宝可梦能量来到3900呢，按一个50哦，60，哎呀没有，闪电冲锋，哎呦，直接秒杀这一只电系宝可梦皮卡丘 ，OK， 挥天灭地巨烟嘴。一个，一个就没了。这皮卡丘，哎，还有第二场哎，来的会是，哎，基格尔德，雷电云。这基格尔德地面系刚好在这个大图里面，跟这个地图蛮适合的，因为是沙漠嘛。通常这个地图的话，会出现中岩狼人啊。然后杰拉奥拉，还有大钢蛇，OK， 这是七百多了，哎呀，差一点点。哎，沙奈朵还活着，我们按这一场打了超久，有了吧，哎，游戏开始，来到我们的第二场，终于换我正常了，看一下我们会有什么道具机会。快攻饮料提升，基格的大图，哇，里面好多四星哦，四只哎，皮卡丘、帝王拿波、罗斯雷朵跟土台龟、中小松，哎呀，看起来这个基格的还要再拼一阵子。来了一只三星盾甲火火红火猴考利，怎么会是你们啦、啊？盾甲，236四星，还不错。难道是就是你，基格尔的？结果二星豪利，露奈亚啦，还有一只四星的仙子伊布。我方的攻击双重冲锋，
我觉得可以秒杀。哎呀，我们这个仙子一步一定要把它给解决掉，这样应该会比较好一点了、啊。让几个的没有攻击到，我们还有机会出个大师或是前辈。嘿嘿，真的吗？哎、欸，怎么还让你攻击到？来了 ，OK。今天我们的丢球时刻，弥陀这边。今天九九来打一次，不知道我们的基哥的人丢出的是。前辈突然跑出来，这。哇，我们的前辈突然跑出来嘞。哇！前辈突然，居然跑出前辈，而且是基格尔的，给都到这，不知道另外一只有没有？第二场没了。我想要让他自己推，结果就中前辈了。好了，今天就打这一张就好了，因为我不知道第二张会打多久才会出来。那我们这张基格尔的送出去给大家。